大家好，我是捷豹售后服务于永吉。接下来我为大家讲解和演示一下 XS30泳池螺杆机更换保养耗材的过程。首先，我为大家介绍保养过程中常用的工具，有螺丝刀、5的内六角扳手、6的内六角扳手、14的开口扳手、18的开口扳手、19的开口扳手、链条扳手、18寸的活动扳手、气枪、导油管、接油盘、检修标识卡、刀片、抹布、空压更换油过滤器、打开门板、油过滤更换周期，星期500小时和每3000小时更换一次。将接油盘放到油滤座下面，松开取下机油过滤器，放干净过滤器内部机油，取出原厂机油过滤器，检查过滤器外观、螺纹、密封圈是否正常，内部是否干净。在新过滤器密封圈上抹一点润滑油，装回并锁紧机油过滤器，一般情况下偶旋到位，再拧3/4圈就可以了。更换空气滤芯更换周期，星期500小时和每3000小时更换一次。松开取下空滤盖，取出空气滤芯，清理干净空气总成内部。
检查进气软管是否完好。取出原厂空滤芯，检查空滤外观良好，内部干净。把新空滤安装到空滤总成里。并装回扣紧空滤盖子。更换机油，打开门板。机油更换周期为新机500小时后，每3000小时更换一次。松开取下油桶下面球阀堵头。打开球阀，放出油桶内的机油。放完机油，关闭球阀，装回堵头，并锁紧。松开取下冷却剂上放油堵头。并放出冷却剂内部机油。装回堵头并锁紧。取出原厂机油，确认包装密封完好。取下加油盖，从油桶加油口加入机油，加到油进位上线位置。加油完毕，装回锁紧加油盖。松开拆下进气软管。从进气口加入约1升的机油，装回锁紧进气软管。